你来看我300万，我明明350万啊！走进去，一切就结束了。你一定要找到一个比我更好的男朋友。啊，我安尼做是要甲找一个好翁好归宿，是安那唔对。上司有什么话呀？你一心只想照顾宝宝，谁来照顾你？拜一到拜五，早起10点，暗时6点，700回路田，就伫公司第一台。这是公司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亲爱早，欢迎收看今日7月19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新闻开始，咱来关心风台。今年第5号的风台杜苏芮上紧伫明仔就结束风台，可能会影响李松岛。气象专家是表示，礼拜6后离咱台湾会较近，所以无排除会发布海上风台警报。若最近过到了后是接落西北风，昨下晡花莲着民众去撩溪，却拄着大水雨掉伫溪中，消防人员赶紧去救，加载拢平安。徛伫错路的河中等待救援，这名来自高雄的溯溪民众是透早就前往当地溯溪，不过秀林乡过到了后山区，一个海强降雨，造成溪水涨起来，抹掉伫水头。辖区消防队员甲特殊道地人员协助冒险，先开车渡过溪床，再用行的往水头救人。利用工区最后协助受困的7个人顺利落山。当地居民表示，当地定有5号雷阵雨，只要看到山头乌云密布，都会协助抗离游客。我们到的时候有5人受困在河中间的石头上，然后有2人在对岸。山底的那个乌云变厚，然后准备有强降雨的情形，然后或者知道天气预报知道就是今天会有强降雨，就尽量都不要再入山，因为那个溪水暴涨是非常快的。受大气压大着影响，各地5号强降雨明显，拜是随着低压度远离，各地全好天收落。不过菲律宾东方海面的热带交通继续发展，有果会加速今年第5号风台杜苏芮。在强度方面呢，预估它是逐渐的在增强，甚至会来到中度台风或以上的等级。大致的预估呢，还是朝西北西方向移动，经过吕宋岛之后，朝向广东海面。气象局分析，杜苏芮可能会向吕宋岛方向行，虽然直接侵袭台湾的几率低，不过外围分黑，可能会伫后礼拜起对东北部甲恒春半岛带来雨势。气象专家认为，也无排除发布海上风台警报的可能性。可能在礼拜天、礼拜一的时候是最接近台湾的菲律宾东边，其实或是说南海附近已经是一个季风槽，或是我们俗称的台风窝。也就是说，一个礼拜有1到2个台风生成，都是非常正常的。专家提醒，一直到拜3，各地过到了后，阵雨势较大。拜4起到拜6，高温会大致提升。礼拜2以后，风台外围分黑才会开始影响台湾。今麦这里风台贵，会一直有风台上升，会当先有先做好防灾准备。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这是发生伫新北市顶个月底，有一台计程车正滑的时，去弄到伫斑马线顶悬的过路人，送病院抢救8天，也是救无回来。另外，嘉义甲台中拢有奥多摆为着要先让过路人先过，雄雄动点。一个是引起后壁车不管互后壁的驾驶证，一个是后壁车无保持安全距离，全甲挤落去。计程车来到路口正弯。面前斑马线有一个过路人，不过汽车无减速停等，直接甲弄落，随后甲加入车底。新北市中和区顶个月对这件车祸，过路人送医抢救8天，宣告不治。
家属十八出面批评，过路人的处境也是有改善的空间。看起来那个计程车司机可能是完全没看到人吧，撞到人之后也没有马上刹车，那撞到人到就我们现在站的位置，到他车停下来，大概是隔了11还14公尺左右。除将陈男依过失致死罪函送新北地检署侦办，并针对陈男未停让行人部分依法告发。嘉义市是骑机车的人，经过市区院权进入文化路夜市，因为停等过路人，和后壁面轿车驾驶抓做是咧甲呛堵，结果在其他路段相拄的时阵，当场出手，甲其双手刺伤。警方通知驾驶教员说明，当场承认。了以伤害妨碍自由法办，用手比个问号，就是表示说为什么他不行让路人。然后这时候他可能火气太大还是怎么样，他就是下车，就是用拳头殴打我。已通知致小客车驾驶到案说明，并坦诚善情不讳。警方全案依涉嫌伤害妨碍自由罪嫌，将移送侦办。台中phòng甲相款16半暝。发生红牌重机来到无号志路口，拄着过路人紧急打洞啊，和后壁轿车弄到的意外。重机人嫌车轰弄到吊起来，才摔伫涂骹，身躯有刺伤。警方研判是轿车无保持安全距离。一车前车头与二车后车尾发生碰撞，造成二车驾驶身体多处擦挫伤，腹部噪音，一车未保持安全距离。要洗清过路人地角的臭名，政府修法严格执法。不过，驾驶人和过路人各个适应期，嘛产生真侪纠纷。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伫今年的1月底，新竹有一间国中的棒球队查甫教练，那亲像是因囡仔拍球输去，了后起毛歹，伫教室内底对学生囡仔起骹动手，佮摕册包啊弹学生，佮拍2个学生囡仔头壳，害囡仔受伤。这暴力的行为，拢互监视器翕落来。家长知影了后是真生气，已经对这个教练提出告诉，而且要求学校爱甲这个教练开除。对监视器会当看到教练伫教室行向学生，毋但摕物件弹向学生，搁出拳头母对学生头壳拍落去。家属看到画面，实在真受气。他们在准备用餐，那教练在宣布事情的时候，那按照这样的说法是说，被打的小朋友。说因为行为不检，然后就动手打。那打完之后，那还要求他们把那个打下来的便当给他吃下去。发生当下之后，我们完成了去验伤的动作。那验伤的结果出来就是脑震荡。目前家长已经对教练提出告诉，不过互因无法度接受的是，代志发生到今已经过半年。学校参新竹县政府竟然只有对教练做出停聘6个月处罚。诉求是解聘，那解聘的部分就是他就是不适任，因为他已经做了一些违法的事情。社会处也在5月19号1、2少全法开罚6万元哈。那学校经过审查会议的审查结果是停聘6个月哈。那这个停聘期间，我们会要求这个学校呢，针对我们的孩子做这些諮商辅导的协助哈。那包括我们的教练也要请他参加一些班级经营等相关的这个培训的课程哈。新竹县教育局指出，代志发生了，教练就停止上课接受调查，会停止聘用半年。教育局把要求学校严格督导，唔通互不当管教的代志搁发生。这名教练停聘期满，也袂搁互伊去学校教，会调去县府协助处理棒球相关的业务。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那伫金门是逼出某一个国中的代课老师，会找查某学生翕一寡较肉感的相片。这学生囡仔是到大汉才敢甲代志讲出来。调查了后，发现受害者要挖30个。学校调查了后，认定讲代志有影，有性骚扰的事实，所以这个代课老师这世人拢袂使搁做老师啊。另外，铁路警察冒标出性骚扰同事的代志，司法即马正在调查。学校阁出现性骚扰的代志，伫金门某一间国中，一个查甫代课老师传出几啊介招查某学生翕肉感的相片，互学生感觉真无爽快。这个时间有几啊年，包括已经毕业的学生，有要30个人受害。学校4月份成立调查小组，即马调查结果出来，认定性骚扰成立。
超越了师生的一些关系跟身体的界限，情节重大，所以认定他是性骚扰成立，给予终止聘约，那并终身不得聘任为兼任代理及代课教师。第一原则一定是保护孩子，至于孩子的身心的辅导的部分，我们也会进行。家长如果要主张任何他的权益，我们也绝对会提供必要的协助。教育处表示，会依法召开县级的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严格审查学校专案调查的程序，甲处分的措施。性骚扰的事件毋但只一件，铁路警察局传出有查甫警官几夜间利用执行公务的时阵，甲女警察性骚扰。铁路警察局表示，内部调查结果是事实，有家己一支大告，而且送地检署侦办。经查，被申诉人言行失检，情节重大，而予记大过处分，并将函送社会局裁罚。这个事件会爆出来，是因为有一个女警察送公务人时阵，去有查甫警官卡来手来。这个查甫警察原本就是讲伊是无识字的，事后问其他的查某同事，发现因有类似的经验。这个查甫警察无愿意去吞论，转去申诉。然后这个查甫警官除了去互处分，所来嘛会面临司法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同齐关心天气，今仔日的天气也是真烧热，各地温度是伫27度至35度之间。另外，今仔日是透南风，天气较无稳定，所以伫南部、东部拢会落阵雨。同齐来看温度。受南平水汽的影响，华东南部有阵雨，其他所在今仔日是多云到好天，也毋过同款是高温翕热，而且过昼了后对流的发展会较旺，所以有可能会落雷公雨、西北雨，尤其是中南部也有山区拢爱细致。另外，气象局伫今仔日嘛有针对8个县市发布高温特报，包括台北、台中以南也有台东，天气拢真烧热，乡亲若是有要出门，就一定爱做好早日，爱加啉水。另外，伫外岛也有沿海风影嘛较大，民众同款拢爱细致。疾管署有公布新冠疫情的高峰期，即马已经脱离高峰期啊！若流感的疫情嘛有咧降，毋过重症的病例是也无减。顶礼拜阁有28个流感的重症。另外，天狗节的疫情，顶礼拜是新增加127例，目前咱国内已经本土病例有425例，这是这10年来上济。环保人员针对台南的空地和狗仔是加强消毒和喷药啊，以免死亡啊。因为疾管署公布，国内顶礼拜增加127例天狗节的本土病例，是分布伫台南、云林、高雄、屏东和台中市。目前国内加起来是有425例本土病例，创要10档以来同期上悬。社区已经出现第1型和第2型的病毒，高风险族群要特别注意。如果有急性腹痛，或是持续有呕吐，或是有意识不清等登革的一个警示征象，要尽早就医。另外，流感疫情虽然降落来，但是重症通报数是无降。顶礼拜是增加28例流感并发重症的病例，流感重症死亡嘛增加9例，拢是40岁以上有慢性病史的病例。其重症个案内面有一个大北部还未10岁的查某囡仔，这个月中是流感并发脑炎，佮带一家互病房。脑部电脑断层也发现他有轻微脑水肿的状况，所以研判是感染流感之后并发脑炎。那他当下就收治在加护病房。另外，在新冠肺炎的部分，顶礼拜逐工是平均增加153例并发症的病例，已经连续4礼拜拢降，脱离高原期。外界关心讲，最严政策敢会进一步搁放令？疾管署讲，医疗机构、老人福利机构等等，因为接触高风险对象的机会较悬，同款是要求强制挂喙罨，但是亲像药局等等，可能会先调整做建议挂喙罨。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高雄有一间冰店发生集体食物中毒的代志，真侪民众食这间店的北部冰了后，食煞开始发烧，佮吐佮流。卫生局经过调查，即马伫冰的寮内底，也有民众的检体，拢验出同款是沙门氏杆菌。即马已经罚业者30万，要求爱停业，嘛爱限期改善，而且专案移送检方侦办。民众食北部冰了后，直直落屎，去了甲去大院。高雄六合路某一间冰店发生集体食物中毒，卫生局统计到18下晡已经有44个人就医。上早发现问题，黄小姐讲有40多人讲有同款状况，会提起集体诉讼。他看到新闻以后才发现，原来他自己是食物中毒，他以为他自己要生了，然后就是想说啊，怎么一直拉肚子。
陆续身体无爽快民众，除了特别生产的妇人人，也佫有险些引起败血症的囡仔，共款拢是12去买冰。唔少这囡仔埋怨放弃这症状去大医院，加在状况已经变好。业者才会公开核实的，讲会负责医疗相关费用。不知道到底是哪个环节污染到，还是说真的我们的药品里面有这个菌种？我们有15样料品。冰店3局中核实的，卫生局10时来稽查采检，其中蔡冰、清冰甲蔡冰器具环境的检体拢无检出。不过八宝冰配料所验出沙门氏杆菌，今唔是葡萄球菌、仙人掌杆菌、甲大肠杆菌。民众的检体嘛，同样验出沙门氏杆菌，综合研判是冰店家己做的豆类甲配料，可能是环境的污染地边缘。沙门杆菌跟那个大肠杆菌，上厕所后没有洗手，或者可能摸到一些钞票，都受过污染的钞票，然后在这当下在准备食物的过程里，你触碰了这个病菌跑到这个食材里面，食材因为在储存的时候可能温度过高，然后让这个细菌有机会增长。卫生局10月采取另外去制冰厂稽查。反后继入去无退换这个快讯，并且抽检卫生冰格送验，也就是冰店已经照食安法命令停业到改善为止，并且处30万块罚金。后续嘛会将相关事情送地检署侦办。记者综合报道。家乡亲同齐关心今仔日报纸重点，咱先来看《中国时报》。国际燃料计销日起。台电伫6月份的股东会有表态，讲希望伫10月份的时会当提报电费起电费钱的方案。不过这是互工商界正烦恼。行政院长陈建仁昨昏伫立法院已经对外表示，政府下半年未起电费钱。不过国民党的立委是批评讲，安尼做一切拢是为着选举。来关心自由时报。政府单位正在受网络骇客攻击。根据数位发展部的统计，自2022年政府治安防攻击有通报760公件，是最近5年来新高。若通报的类型以非法入侵上界多，较严重的3级事件占4.83%，这嘛是最近4年来新高，拢甲资料外泄有关系。另外来看联合报。讲要伫明年选美国总统的美国前总统川普接受媒体访问的时，伊是批评咱台湾，讲台湾抢走美国半导体产业的工课，认为美国政府早就应该出面阻挡台湾，而且爱向台湾扣税。来关心副总统赖清德8月份的时，伊要去巴拉圭参加新总统的就职典礼，期间卖过境美国。美国的国务卿布林肯是证实讲，赖清德是依照惯例过境美国，嘛强调讲，中国唔通伫遐无理由着卡顿地起无空。当世界局势有变化的时候，台湾才有机会把危机当作是一个转机。参访科技公司副总统赖清德发声，要将危机转做转机。赖清德8月中会出访南美洲友邦巴拉圭参加总统就职典礼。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证实，赖清德会依顺往例过境美国。中国外交部对此表达坚决反对，会提出严正交涉。关于相关的行程的安排呢，实际上都是已经行之有年，我们会按照这样的方式来安排。This is very routine, given the distances traveled, to have a transit point. There is no reason for the PRC to use this transit as a pretext for provocative action. We are committed to preserving peace and stability on the Taiwan Strait. It's critical to regional and, for that matter, global security. 布林肯指出，台湾副总统过去已经过境美国10摆，赖清德任内这是第2摆，中国无理由就有机会假输。因为拄到台湾总统大选期间，国务院表示，美国努力地公平对台，未偏向特定参选人。另外，有意高竞争北京大会的美国前总统川普，伫访问到台海议题时，突然批评台湾抢走美国半导体工作。But remember this, Taiwan took smart, brilliant. They took our business away. We should have stopped them. We should have tax them, we should have tariffed them. 对川普的讲法，行政院长陈建仁表示，台美双方在经贸产业上的合作，拢是真密切。对川普的相关意见无任何评论。记者综合报道。副总统赖清德要过境美国，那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嘛讲，伊要去访问日本和美国，时间就伫8、9月1卡刀。
另外，有风声讲，国民党的党主席朱立伦和民众党的郭文哲已经有咧参详，两党有可能会合作。11月20，敢若有一组会出来登记选总统。今天有要用药，他们会把药拿出来，药单拿出来。对。来幼儿园视察，新北邦桥幼儿园怀疑饲药案侦结无起诉，国民党总统参选人新北市长侯友宜表示，这个事件爱负责人，佫应该爱公开来面对，袂当躲闪。侯友宜要积极争取利空利数，民进党大清朝8月要过境美国，侯友宜讲伊会踮咧8、9月去日本、美国。后面的行程也是在安排当中，我们希望在访美的过程当中，我们安排好以后会给大家做一个完整的报告，也能够一切顺利。我们跟美国一定保持更密切的合作。那侯友宜大清朝要访美，民进党总统参选人郭文哲，若讲有收到 AIT 询问，考虑敢要搁去美国一届。搁伫思考中，也若是有风声，那边已经连就线，在个敢若有一组会出来参选，和那边还未议题，搁再引起关注。我倒觉得是这样的啊，顺其自然的，再拖1个月、2个月，自然有时候真的水到渠成的。这我常讲说，天才的火花可以到处闪现嘛。可是你要烧起来，一定有那个环境，所以机会到处会跑出来，可是它能不能成功，还是看那环境。另外，最近动作真多，鸿海创办人郭台铭10月投诉华盛顿邮报，批评总统蔡英文和赖清德拒绝接受一中倾价，和情势紧张，主张台湾要伫一中倾价的基础顶头，直接和中国谈判。郭台铭争取国民党提名失利了，犹原扩大团队。港官红看作是要为独立参选做准备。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伫台湾开假公司共吞39亿，互通缉21档的单地产和老美雪这对红某，今年6月份的时，因伫泰国要申请永久居留，最后泰国发现讲因两个人有问题，遂通知咱台湾。两国经过协商了后，即嘛决定由咱台湾调查局的人员，甲因押转来台湾送检方侦办。调查局的人员正平倒平拢有甲业内行伫个机场的通道，通知21档即对共骗钱的阿某单地产和老美雪，今年6月伫个泰国是申请永久的居留，互泰国移民局发现有奇怪的所在，通知咱，而是伫曼谷抓到因，这个月18号押转来台湾。那经调查局跟泰国移民局的密切联系，最后以驱逐出境方式将2人驱逐出境，并在今天下午搭乘华航班机由调查局驻泰国法务秘书押解回台。这对阿某伫民国89年设一个假公司，用传销的方式来向民众投资。隔年惊讲银行倒去，无爱互投资人红利嘛，无爱还本金，受害者有超过4000个，不法得利39亿。伫中国的2个人嘛，互通缉。本署检察官后续将视2人讯问情形及案件之必要性为适当之处置，另因2人已经高雄地方法院发布通缉，检察官亦将视本署处理之结果，再行决定有无将人犯解送至高雄地院归案进行后续处置之必要。可以请求调查对你有利的证据。以上我说你们有了解吗？了解。听调查局的人员宣读权利，对少年的时阵，啥物拢敢做，甲即马头毛拢白去，都忙遮侪年，2个人落尾嘛是互抓到，接落来会甲因送去高雄地检署归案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关心泰国的国会伫今仔日要进行第2届总理的投票，若顶一轮选输无调的。前进党的党魁皮塔伊是表示，总共伊即一摆佫失败，安尼伊就会甲总理即个位让互为泰党。毋过伊希望讲，家己会当做副总理，无就是伫执政联盟内底做内阁成员。13日国会总理选举失败，泰国前进党党魁皮塔面对媒体态度正坚定，今仔日搁再竞选总理大位。First, with the upcoming 19th and on Wednesday, the candidacy for Prime Minister will still be me in the second time. 前进党所属的8党联盟17党起再一遍提名皮塔，不过皮塔也答应讲，这边伊若阁失败，将会互为泰党提名总理候选人。不过希望伊会当做副总理，或者是执政联盟的内阁成员。If there's no substantial improvement, then I think I have to think about this country, step aside and let the second party try to be the manager of the next cabinet.
泰国国会由众议院甲参议院组成，参议院250席，大部分拢是军方指派，无民意基础，所以伫第一轮皮塔虽然无竞争对手，也是无摕到国会过半的票数。40 million against 250. I mean, the viewers can do the math. If you do 40 million divided by 250, that's the kind of disproportion of getting into power that is so skewed in this country. And so the people have the right to be angry. 前政党想要修改俗称模范君子制的宪法112条，拄到保守势力的反弹。皮塔伫咧接受外国媒体专访时阵，态度有放较软，讲愿意放慢杀改革议队的脚步。今仔日第2轮投票，皮塔若是阁无过半，外界预计前总理戴克星的查某囝贝东丹，或者是房地产业者斯雷塔，有可能被推选成为总理候选人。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的官员伫18时对外证实讲，有一个犯错爱互处分的阿兵哥，无经过许可走入去北韩。这是最近5年来头一个伫北韩互拘留的美国人。美国官员讲，互北韩拘留的是李登兵特拉维斯金，伊拄则因为攻击的指控，伫南韩被关，而且拄出国，所来将会面临美国其他的军事纪律处分，无经过核准就跨过边境走去北韩。One of our service members who was on a tour willfully and without authorization crossed the military demarcation line. We believe that he is in the BRK custody. And so we're closely monitoring and investigating the situation and working to notify the soldiers next of kin. This will develop in the next several days and hours, and we'll keep you posted. 美国白宫表示，正伫咧甲北韩的对口单位接触，白宫、国防部、国务院也个联合国最近合作，确定国家级资讯解决这个问题。这么上要紧的是先确定这位士兵的安危。这20几岁特拉维斯金本来是要上港机场坐飞机登去美国德州。因过伊无上飞机，连到参加北门店的参观行程，伫边界越境走去北韩。自从韩战结束到即马，已经有超过3万位北韩人为着要闪避政治压迫加经济困难，走到南韩。不过美国人或者是南韩人走去北韩的案例是真少。特拉维斯金是最近5年来第一位一个北韩被拘留的美国人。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法国的车路出车祸的死亡人数一直拢真悬。法国政府即马已经对外宣布讲，驾照赛车甲驾毒赛车同款拢真危险，总共有抓到会吊销驾照，总共佫造成死亡的事故，就会互起诉，上当会关10年。法国内政部道路安全委员会拜一宣布，未来酒驾和毒驾造成死亡事故，拢会以道路杀人罪起诉。虽然相关定处和刑罚无变动，不过依照个别案件严重程度，上悬通判10档有期徒刑，罚15万欧元。新规定嘛会互受害者更加侪协助。Tout conducteur qui tue une personne sur la route et serait aujourd'hui poursuivi pour homicide involontaire sera poursuivi demain pour homicide routier. Cette dénomination s'appliquera que le conducteur ait consommé ou non de l'alcool ou des stupéfiants. 法国官方数据显示，全国可能有77万人无牌驾驶，而且每年有15000个拄到道路事故的人无买保险，80%是男性。整体来看，因为道路事故死亡的法国人逐年增加，今年5月到3267人，其中将近750个是过路人和骑铁马的人。法国内政部阁刷落来，会继续加强打击危险驾驶行为，除了严格处理超速、饮酒驾驶和驾毒驾驶，会直接吊销驾驶执照。Les stupéfiants sont un fléau sur les routes et dans un accident mortel sur 5, le conducteur est positif aux stupéfiants. Nous devons donc être intraitables avec les consommateurs de drogue et sanctionner plus sévèrement les conduites addictives au volant. 2019, 41 000 excès grande vitesse. 2022, 72 000. Il est temps que nous disions stop à ces infractions qui, elles aussi... 几若个月之前，法国出名演员巴拉迪驾可肯赛车发生严重车祸，致使另外一台车顶的3个人重伤，包括一个有身的查某人和6个囡仔，引起法国社会高度的关心。因为饮酒赛车和驾毒赛车，10多年来一直有法国政府头壳摸咧烧，这件事故嘛变做政府加速制定新政策的上大的因果。公视新闻杨岩编译。
继续来看巴黎奥运伫明年7月份要举办，会伫塞纳河顶头举办开幕典礼。从8架船到时会载选手和官员来入场。主办单位已经开始在演练，场面真大，同齐来看。飘扬旗亚船只陆续驶伫塞纳河上，因慢慢绕过桥梁，甲无远远踩伫遐的埃菲尔铁塔相对看。这个船毋是用来观光，因有更较重要的任务，会伫1年了后，在各国选手参加奥运开幕典礼。巴黎奥运预定伫明年7月26登场，主办单位提前1年进行开幕式演练，因为有真侪细节需要掌握。We had 39 boats all together at the same time, and we checked the speeds, we checked also the distances between the boats to make sure that the TV could broadcast in very good conditions. 主办单位表示，巴黎奥运开幕式会头一摆创下无伫室内场馆举行的先例，希望透过这个真特别设计，予全球观众留落更加深刻的美好印象。We just try to do something different. We just believe that all games needs to be different if we want the people to remember those games. 到时阵，包括在参赛代表团，全部进关到紧急服务人员的船，会有900只航行距离是6公里。安怎确保因甲沿岸观众的安全，会是一道挑战。主办单位表示，保证10万个好位置的票券已经全部卖了，有计也阁会开放几10万人伫塞纳河河堤免费观赏典礼。另外，开幕式表演会由法国有名剧场导演乔丽华唱安排，目前内容暂时保密。公司新闻张慧斌编译。今仔日国际上还有甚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同齐来去看世界。北韩伫今仔日透早，阁向东海发射2粒弹道飞弹。日本的防卫大臣是表示，第1粒飞弹飞550公里，第2粒是飞600公里，高度拢伫50公里左右。日本已经向北韩提出抗议。来关心英国 BBC 伫2月份开始就在调查讲，因发现超过100个员工，麦当劳的员工指控公司有不当的性行为、种族歧视，还有霸凌这问题。麦当劳的高层有出面回息的啊，嘛表示讲内部已经在调查，准讲是事实会处罚甚至开除。来关心印尼有一台火车伫昨暗的时，经过一座桥去弄到一台大卡车，了后转随引起爆炸，造成一个乘客重伤。那事故的原因也搁在调查。前日本首相安倍晋三的太太安倍昭惠来咱台湾访问，昨昏伊是伫高雄看到翁婿当上致辞的时嘛流目屎，伊是讲只是怎敢若剩伊一个人来。伊嘛强调，为着台日友好，也个翁婿的政治理念，伊会继续打拼。徛伫翁婿的相片头前，前日本首相安倍晋三的遗孀安倍昭惠目眶阁红起来。访台第2天下昼，伊出席温辉环美术馆举行的安倍晋三纪念影像展，访台时间行程满满。10月透早，伊为台北出发，第一站来到高雄阿毛港保安堂，伫遐伊头一摆伫日本境外看到安倍晋三的铜像。献花了后，安倍昭惠深情鞠躬。今年7月，安倍晋三伫内容向七彩身亡，过1年了后，伊替翁婿完成未当顺利访台遗愿。说伫上台致辞的时，忍不住几摆流目屎，讲真艰苦，过访问台湾，阿某2个人只剩伊一人。残念ながら、今回私一人で来ることになりましたけれども、と主人の魂は。ここに一緒に来て皆さんに感謝をしていることと思います。安倍昭惠讲，翁婿非常介意台湾，伊也用行動來修補翁婿無法度來台訪問嘅遺憾。主人は本当に台湾のことを愛して、そして去年は今日金秀先生もいらっしゃいますけれども、多くの日本の皆さんと共に、コロナが落ち着いてこの台湾に訪問させていただくことを大変楽しみにしておりました。安倍昭惠陪同安倍晋三出访过80个国家，过去总是有翁婿徛伫边仔，即摆家己一个人来台4天，延续翁婿对台日友好的政治理念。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顶半年欠粮是欠甲真严重。农委会有开放对美国、澳洲、土耳其加强互交的国家会当进口鸡卵。
若是药署昨昏是公布有5批对土耳其来鸡卵防验出禁药。在进口的鸡卵是由中央畜产会进口的。因是表示，这5批鸡卵计共有127吨，已经全部拢毁掉啊！嘛已经被向土耳其要求赔偿。小苏是表示，咱对土耳其进口过160批鸡卵，只有这5批有验出禁药，这嘛是开放国外鸡卵进口以来头一届去验到禁药。但国内菱角上大产地是伫台南的关田，今年因为雨水较少，种菱角的面积即马敢若剩200多公顷尔，这是比去年减2-3成。伫犁仔浸一个水内底，咧挽菱角，全部拢是95年回阿姨。眼前几大片的菱角田，采收的工人煞无几个。关田菱角是全台上大的产地，且即摆拄咧爱面对高龄化、恶找人工的困境，另外佮加上今年雨水少。预期庭园休耕，关田区农会表示，今年是栽种菱角的面积剩212公顷，比去年减2至3成。因过若有影响，拢是因为天气上热，导致迄个菱角的减收。啊，今年是因为无水，菱角嫌种，就无法度种，所以比去年影响会更较大。4、5当前就一直做欠工的啊！啊，目前阮关田咧挽菱角的拢是7、8、10岁，是主力啊。即摆咧采收的菱角有4个角叫做4角菱，参一般2角菱无共，上大的差别是栽种甲采收的时间拢无共。虽然4角菱的绩效较歹，不过农民为着菱角鸟的保育，嘛是坚持继续做。菱角鸟在生团，伊需要迄个菱角丛较密的，啊，咱2角的有当时话拢还袂知啊，伊就较无法度去利用伊迄个环境做觅食兼迄个生团的环境啊，所以讲阮4角的都是。提早替因准备一间厝。农民表示，农村人口老化比率是愈来愈悬。种4角菱有另外一个好处，比较2角菱收成的时间长拄着，会当减少请无工的问题。记者李新武台南采访报道。那农委会为着要辅导咱国内饲猪业转型现代化，即马是发现讲伫中华是疾病率排全国第1。透过自动化环境和设备来改善过去饲猪会产生的垃圾水和空气污染的问题，那猪仔嘛变较健康。中华县是台湾排第3大的饲猪县市，饲猪的数量总共有73万多只，占全国总产量的14%。但是这几冬因为天气变化大，加上传统猪条较会有卫生问题，农委会2021年开始推动猪条转型的补助计划，辅导农民改善饲猪的环境。育成率的方面嘛有明显的提升啊，因为咱公司的即卖这几年啊，为着要因应这个气候的变化、甲环境的需求，这个咱设备更新啊。真正有对着阮的猪场也有非常大的帮助安尼。饲猪产业除了爱控制猪仔的传染病，猪条的废水处理甲空气污染嘛真要紧。中华县农业处嘛加强宣传甲客载力头，要来全面提升饲猪产业的品质。若有去互掠到这个土的排放无处理的这水排放，第一遍会先警告罚钱，那第二遍的先依咱的污水废水的处理法，会使你互伊勒令停养。啊，咱嘛希望讲咱的养猪产业大家来顾着咱的环境，啊，搁互咱的生产的条件会使来提升。根据统计，中华县2020年辅导饲猪场设备改善计划，计共完成165场，执行金额大约1亿7953万，连续2年排全国第1。今年大约会当减少15.7万吨的废水排水量。经过改善，猪仔嘛搁较健康，提升大约5%的育成率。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环保署本地7月1要开始限制饭店、旅宿业者袂使阁提供细胞细分子的用品，也毋过这是引起业者不满。环保署即马定修正规定了后，是规定讲业者会使提供，啊毋过爱改用大罐的，对民国114年会开始起查。5千间饭店已经来，原本系细管洗浴净身用品的拖已经清掉，代替是洗手台顶头气压式的洗手槽。枪已经嘛系罐装的洗浴剂，为了响应环保，业者的脚步行伫正确进程。7年前就无主动伫房间内提供100性的用品，连罐装水嘛用玻璃罐仔代替。
敢若挂打日期封条，确保啉水的安全。因为我们集团其实一直以来都在推广永续的旅游，减塑也是一个世界的趋势，所以我们才会主动提供玻璃瓶来盛装 RO 逆渗透水，来取代这个保特瓶的瓶装水。5星级酒店主打环保永续，因过大多数旅社房间也看会到一阶性的用品。环保署原来按算今年7月要分2阶段限用，因过引起业者反弹，经过沟通修正。改做以大换小，袂当提供180毫升以下的水液水轮发精甲溶液，改提供大罐装，实施日期延后到114年正月初1，互业者加1年半的时间。国内外的消费者，我们需要宣传沟通的地方。另外一个当然就是过去的这些备品呢，我们也觉得要有让足够的时间，让业者呢能够消化这些库存。另外，热啊起面起膏业务即个人卫生用品都无受限。消费者有需要也是会提供。对这个问题，旅宿业者愿意配合政策。我们先让所有的旅客知道说，这是官方整个全面性的决定，以免造成说未来客人认为说我们服务业怎么好像什么都不提供。原本环保署嘛希望旅宿业者会当鼓励自备用品的民众提供5%房费优待，因我反对声音更较大。这届嘛修正由业者自定回归自由市场机制，新广告的限用避免项目减少。环保署讲会当大数减量头一步，有过一年会当减少超过4.6亿税罐税包的装备品，税罐改大罐会当减缩3成。记者综合报道。另外，金管会是分3阶段咧推动开放银行，上紧伫明年就当开放，互民众去整合管理家己伫金融机构的资料，安尼就会使甲10外间银行来往，只要用一个 APP 就好。手机拍开，逐间银行拢有家己的 APP。那民众要做几啊间银行的交易，都要分开操作。金管会对2019年开始，一步一步在推动开放银行。今年会行到上重要的第3阶段，交易面的资讯。银行公会已经接受相关的自律规范，确定存款、贷款、信用卡、支付和手机门口的转销等等，开放这5大类的交易资讯。按照今年底进前开放，互业者规划申请，开放银行第3阶段。上近明年才开始。我合作的 TSP 那一端，然后就请求这个定期存款转活期存款。在信用卡，它可以从那一端来申请信用卡做分期啊，那这些都是涉及交易面。开放银行讲的都是民众会当甲家己伫金融机构所有的资料拢摕走，家己决定讲要甲资料分享互谁。上大的效益就是第3方的 TSP 业者会当用金融科技的服务，替民众提供客制化、个人化的服务，就是甲金融数据的主导权还互消费者。客户的资料共享的概念，虽然真方便，但是和传统服务比起来改变真大。个人资料敢会漏失，爱安怎维护嘛是各界关心的一个焦点。第3方的这个业者资本额通常都没有这个银行来得大，在治安上他们的能够投资的这个金额事实上跟银行不太能比。万一出事情的时候，又会发生就是说这个资料到底是银行外泄的还是 TSP 外泄的，又会搞不清楚，会变成双方都在推责任。专家认为讲，银行伫资安防护的部分一直拢做了真好，但是即摆若金融资料走去第3方 TSP 的业者迄边了后，若资料漏失，谁爱负责任？使用了后发生的争议和权益的保障等等，监管单位一定要定出一个清楚的管理规则。责任的分配若无界定清楚，银行恐惊袂遮尔想要合作。记者综合报道。有民众经过高雄的和平路和四维路口的时，发现有一个身障者的轮椅轮啊，因为车路无平落凹，规个人全搬落来。市府是表示，这是因为车路伤过旧，才造成这个意外，已经先甲路填好平。新疆朋友伫板尾线要过大路，轮椅突然往头前起，失去重心，互伊摔倒伫涂骹，其他人赶紧来搀扶。原来路上会坎坷路面，害新疆朋友轮椅起倒。这种就很危险哦。这段会卡住。新疆团体认为，道路上的空棚可以造成使用轮椅的新疆朋友受伤。让推嘛，那很常遇到就是可能突然马路破损有坑洞，那就常常造成我们会坐在轮椅上推，这整个人是飞出去的。对，就真的很常这样。我自己在马路上很常飞过。事发地点伫高雄市和平路、四维路交界，看到民众将影像放上马路，引起讨论。网友讲，道路修补4月坎坎坷坷，和平路上也有类似的状况。
那边补一块，那边补一块。啊，我们骑摩托车的都骑得很不舒服。像如果下雨天的话，可能还会跌倒。昨日本处技派员赶往该路口查看，确认是路面老化，今早已派员先行修补。市府表示，造成轮椅并且的路段是因为道路牢固出现空棚，已经修补完成。其他路面修补是因为真侪工作单位施工，造成后续铺设品质无好，会派员审查。记者综合报道。家己和家己的基督教病院，为着要服务家庭照顾者，有一寡点头。今年这点头是新增加到43间啊，伫遮会当找到照顾的资料，希望会当服务搁较侪家庭照顾者，减轻因的压力。提出家庭照顾者身份的卡片，伫咖啡店内底小可哮喘一下。已经照顾10大20活动的肖律师讲，趁10大去长照中心这段时间，就会来这种支持家庭照顾者的据点零咖啡，除了介绍有优待，阁会当伫遮找到相关的长照资讯。我会当整个身心灵拢放轻松安尼，暂时甲迄照顾的迄个责任吼，暂时甲放下。我最感谢这种微笑商店。嘉义市长期照顾管理中心去年配合医疗资源成立24间服务家庭照顾者的据点，今年增加到43间。澳门这的据点除了有消费的优待，阁会当提供家庭照顾者心理的关怀。住家的附近就有很多我可以选择的，对这个对我们来讲，我们也可以把我照顾者如果可以出去的话，顺便带着一起出去，这样子都是很安全的。我们期待说这样子的互动形成，真的是社区大家一起来重视照顾者跟我们的这些长辈他们的需要。有家庭照顾者讲，因过无这款据点的时，要休喘干那会当坐伫二边商店。即马有这种支持据点，会当找到长照服务资源。家庭照顾者之间嘛会当互相开讲、互相支持。短短的休喘，就当得到满满的力量。上重要的是，有人通互相支持，就当减轻心内的照顾压力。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文化新眼界来看，台大合唱团伫国家音乐厅唱《受惊歌》。这条《受惊歌》是咱国内长期注心咧推广台湾文化音乐家简上仁所做的曲，带大家同齐来听。这条受惊歌是以台湾传统信仰的受惊词改编做合唱版本的全台语受惊歌，这些观众听了拢感觉真新奇。不过这条歌伫2009年头摆演出的时，观众反应并不好。观众不习惯在比如说国家音厅等这种比较正式的场合听到这种比较台湾传统民俗的声响，现在观众比较能多元接受。合唱团讲，因唔是每个团员拢会晓台语，团员之间各有腔口差。为了完整展现这条受惊歌，因是用真侪时间做真侪研究。可能大部分很多人都会，但是大家学的腔调可能不太一样，那我们就会在更加考究说这首歌我们应该要用什么样的腔调去唱。台湾同胞党，卖请新闻做书干回来，四大金刚干回来，天吹吹，地吹吹，金童玉女舞东归。这条受惊歌的作曲家是注心咧推广台湾本土文化的音乐家简上仁所写的。伊表示，希望透过这条歌，让大众认捌道教的音乐特色。你若看西方的音乐，迄教会音乐，啊，甲这个做佛教的音乐，看起来拢较平和、较温暖嘛。道教的音乐好特别较活泼，哦，噔啊噔啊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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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伊会跳动嘛，感觉活泼。简上仁认为，传统文化若要代代传，需要加入新的元素，让这挂文化有新的生命，也通反映出这个时代的生活模样。记者龚兆水台北报道。体坛大车拼来看世界听众乒乓锦标赛男子单打4强比赛，咱台湾代表队杨洋总摕到铜牌，也拿伫乒乓男子单打排名世界第4的王启祥，伊伫今仔日要替咱台湾拼金牌。昨
准备听从桌球世锦赛男单4强赛，台湾的王凯翔搁在对男子团体决赛决胜点的乌克兰对手阿夫切林间，一开始两边分数加正悬，不过王凯翔拍甲正稳，防守也正强，和对手一直攻袂来，搁发生失误。王凯翔11比8先摕到第一局，到第2局王凯翔开始无稳，对手也无咧客气，这个回击加战局扭平。所来第3、第4局，王凯翔改变拍法，积极进攻，果然有效果，和阿夫切林间挡袂掉。王凯翔连续摕2局先听牌，将要到的胜利，王凯翔煞变作有淡薄仔紧张，一直失误，和对手搁摕到1局。到第6局，王凯翔又变较稳，就无伫咧客气，连续攻击，和对手制裁袂了，搁甲比数扭到9比5。看到就要赢，不过王凯翔又搁开始无稳，和对手连续提分，入到9比7。果然是关键画暂停，虽然先得1分，不过要搁抢回1分，10比8听牌。这球阿夫切林间发球，王凯翔回击了，对方想要攻击，煞失误。阿夫切林间报仇无成功，王凯翔成功晋级决赛。另外这边的比赛是2位老选手对决，杨永忠对去年巴西赢着奥运的金牌斯洛伐克选手凯纳基。一开始杨永忠对对手的攻击有淡薄制裁袂掉，6比11输第1局。到第2局，杨永忠连续攻击提分，摕到9比5领先。不过凯纳基也无得咧软，几路边回击成功，硬是连续摕6分，上命9比11。杨永忠被逆转，连续输2局。到第3局，双方来来回回一直拍到10比10平手，所以杨永忠把握机会积极进攻，连续摕2分，总算摕到1局。第4局，杨永忠完全被挨拍，和对方先听牌。第5局虽然双方拍到9比9，不过胜利无徛伫咧杨永忠这边，对方搁连续摕2分，杨永忠只好连输。就有腰伤、腰痛，然后有些人1颗止痛药，我努力撑到后面，然后因为这个程度太高，然后没有打过这么快，所以就是差一点不到。因为这个听从桌球世锦赛无季军赛，所以杨永忠直接甲乌克兰选手阿夫切林间并列铜牌。129将会由王凯翔甲斯洛伐克选手凯纳基进行决赛，到时就知影金牌谁人摕到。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环境，印尼安省对2024年开始要分阶段搬去新的首都努山塔拉，不过要搬去新的首都，可能会影响到危险的物种，长片猴和红毛猩猩。红毛猩猩沿着树啊比较较低的所在，但工作人员等物件互因食。印尼为着要解决印尼首都雅加达严重的交通、环境污染、科学发展无平衡，还有地产的问题，要伫咧婆罗洲去新的首都努山塔拉。不过，占地26万公顷的新首都建设计划，可能会危害这寡红毛猩猩的生存。根据计划，巴黎8万湾沿花有400公顷的红树林已经被错掉，要起煤炭运输港，还有石油加天然气的精炼厂。若是连接新首都加附近巴黎8万的收费公路，还有运输建材港口起好了，可能有更加侪森林会被错掉。Desain pembangunan IKN itu tidak mengintegrasikan perencanaan pembangunannya dengan Teluk Balikpapan. Nah, salah satu kekhawatiran besar kami adalah Teluk Balikpapan itu menjadi kolam raksasa, ya tempat sampah residu dari pembangunan maupun aktivitas IKN yang ada di hulu. Nah, ini yang kami. 印尼婆罗洲是全世界第3大岛屿。岛上的热带雨林、花花、东南亚的赤道有1亿多年的历史，而且有真侪强要绝种的动物，这就是长片猴、伊河海猪、红毛猩猩、加婆罗洲马来蟳。新首都的计划可能会影响生物的生态地。地主当局讲，会用300亿美金的预算，差不多代表要加9200亿。甲新首都建造真侪环保城市，而且重新造林保护野生动物。In the design of building the road, the concern about the animal, the concern about the wildlife is there. But control, including also to discuss about the design of the wildlife corridor that could be cross the toll road. 印尼政府计划伫咧2024年顶半年正式宣布努山塔拉是新首都，到时印尼政府也会当伫咧8月17庆祝第79个国庆日。
公司新闻陈思同编译。嘛是保护环境，这是巴西里约南部沿海有渔民透过民间团体协助，即马正在推广永续渔法。顶地网渔业是一种沿岸渔业，范围限定伫咧12海里的领海范围内。渔民会照季节甲海流的方向，有少鱼会集中伫咧倒一个海域，事先甲渔网踩伫咧固定的位，鱼若收过就会走入去网仔内底。吉当工即个洗船去甲渔网收带，甲掠到鱼装箱，送去渔港边仔渔会所管理的鱼市场卖互消费者。A gente está recolhendo a rede, despescando a rede, né? Para levar o peixe rápido para a terra para os clientes comprar e levar para o almoço. Somos clientes assíduos aí, porque aqui a galera a gente já conhece todo mundo, já sabe que eles saem cedinho aí e voltam com a coisa fresca, boa, então já tem certeza da qualidade. 不过，渔业环境恶化也是一个大问题。7年前2月奥运期间，因为污染造成近海大量的鱼死亡，大家也过会记的。而且远洋渔船的商业捕猎量真多，捕鱼的数量一年比一年较少，也因为霸占鱼市场，压缩在地小型渔业的生存空间。Diminuiu muito a produção dos cardumes, não se aproxima mais como antes. As temporadas mesmo, a gente vê que a diminuição é real. Em pouco tempo, com um modelo de pesca que não é sustentável, logo vai desaparecer. Não só os cardumes, mas várias espécies vai sumir daqui a pouco. Você não vai encontrar mais, entendeu? 为了要撒小型定置网，这种永续的猎鱼方式，除了老渔民说服厝内少年人接手，渔会甲民间团体也用2012年美国雪佛龙石油老油事件，甲反映和解的补偿金办永续渔业训练营，互在地少年人会当学到老一辈智慧甲经验，伫咧猎鱼过生活甲生态保育之间找一个平衡点。公司新闻徐嘉玲编译。同齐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伫北部的温度上低27度，上悬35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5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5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6度，上悬33度；外岛26度至32度。感谢乡亲收看，祝您平安顺心，咱再会。甲伊放伫咧遮，我来讲，好你啦，好你啦，别好你，你敢要食鸡饼？手拢酸啊！鸡两个，啊啦，我鸡两个歹去啊！礼拜在40点，公司台语台，咿呀咿呀呀。